好多谢你呢22年嚟成为我嘅拍档。我觉得我人生里面最大嘅一个成就就系同你成为组合。我哋呢个江山系我哋打翻嚟嘅 ，yes。即系虽然途中系经过好多大大小小嘅障碍啦，有开心又唔开心嘅时候啦，我哋有好高光嘅时刻，亦都有好低潮嘅时期。我好感谢你喺我最低潮嘅时期，你系对我嘅不离不弃。一路陪住我，成日啲即系出边好多人都觉得啊，我好似好醒啊，点样？其实唔系嘅，其实我睇起上嚟我系好似系一个非常之有自信心嘅人，但其实我内里面唔系一个咁有自信嘅人嚟嘅。好多时候就系因为你同我一齐，我就好似多咗好多力量咁样咯。系，多谢你啊，钟欣娇。呢23年嚟，我由认识你开始，其实我冇谂过我哋可以走到咁远，亦都因为一开始好多质疑嘅声音，有好多人就觉得，哎呀，你哋好快就冇噶啦。咁但系，我觉得我哋。在这个逆境的时候更加齐心更加同心可以对抗出面多谢你没有放弃我我也没有放弃自己是啊我想说呢你是我认识的人里面个样子看起上来是最柔弱但是内心是最坚强的一个人我都很多谢你我放弃自己我今晚讲互相大家讲感受开始都又想喊冇啊 OK 啦有少少感动咯好奇怪的即是我们两个呢一起在一起呢那件事不知道为什么突然之间好像回到以前小时候的定格这个可能就是我们的长生不老药了是的就是看多一点我们了是的现在有得看就看多几眼了真的近距离望住啊兜个圈啊你们看看哒哒哒多谢我的志愿是成为一个有用的人